做人冇梦想就同咸鱼冇分别。开朗、大胆、硬颈。Hi， 因为我喜欢跳起了然后凌空了，好像整个世界停顿了那个感觉。跳高啦，我教练啦，因为他找我出来跳高，还有我男朋友啦。没什么的，有一次就是很简单的扮去厕所，然后拎着花过来，就是这样了。我觉得最 sweet 的大吧。例如第一年跟他一起的生日，跟住然后布置了他整个家，之后整了整嘢食啦，之后整了很多波波啦，跟住有一年是都是他生日啦，跟住之后我就整了一段片啦，跟住整了很多牌，是寫著他的名字，生日快樂，跟住然後就找他的朋友去拍祝他生日快樂的嘢，之後就整了一段片啦，跟住然後就連埋就係祝他生日快樂啦，之後就喺佢哋去唱 K， 跟住我就喺 K 房度播出嚟。如果香港就中意，好中意 Twins， 好中意阿 sa 嘅。你有冇聽過大紅大大紫大紅？大紫大紅，紅人好事多，事多錯。周星馳。人冇梦想就同咸鱼冇分别。我想不到啊，搞笑嗰啲系几啱嘅。最记得阿梅咯，冇所谓噶，搞笑都几啱我啊，搞笑。口头禅就系喊出嚟，冇咗。喊出嚟系。系真系喊出嚟，咁热今日。